小帅哥，想奶奶没有？想啊。想吃爸爸的麻溜鸡吗？想不想吃爸爸的麻溜鸡？我想吃爸爸的麻溜鸡。要吃啊？该配合你演出的我，因视而不见，再逼一个最爱你的人即兴表演。张兰直播秀祖孙情，国王业配，网红把孩子当道具。弟弟，你大点声说，姐姐，哥哥好，大点声音，小大点声音，弟弟，你说哥哥姐姐好，来，你就坐就行了，不用，你就出声就可以了，不用那个。嗯，哥哥姐姐好，你说。哥哥姐姐好，叔叔阿姨好。叔叔阿姨好。大 S 和汪小菲2021年离婚，外加疫情，前婆婆张兰等了4年，终于和宝贝孙子见到面。我要给琳琳宝宝冲酸辣粉，泡酸辣粉，给琳琳宝宝，他要吃这个米线，不辣的。不辣的米线，没看见孙女儿，孙女儿在楼下，孙子在后边，在后边在吃麻溜鸡，给你偷偷的看一眼。有跟过直播的都知道，屋里兰姐为了卖货可说是无所不用其极，开心见到孙子，但开口闭口满嘴都是酸辣粉儿。小帅哥，想奶奶没有？想啊。想吃爸爸的麻溜鸡吗？想不想吃爸爸的麻溜鸡？要不要吃爸爸的麻溜鸡？要吃啊！兰姐真敬业呀！啊，真的，就心里吧哈，就是想着粉丝宝宝们，心里想着粉丝宝宝们，就是想跟粉丝宝宝们分享我这份幸福。引来大批网友怒轰，张兰这行为把儿女当工具人呢？拿孩子换热度，能多爱孩子？真的是把孩子当道具，心里想着粉丝宝宝们的钱包，感觉小孩也好尴尬。你想要吃辣的？妈耶！你吃了麻溜鸡上瘾了？哎呦，那好本事你！爸爸的酸辣粉，奶奶就爆辣的啊！就说女人的气质是什么呢？是你走过的路，你读过的书，你见过的人，你做过的事儿，你带过的珠宝，你痛定思痛后的思考。